你知道刚才你们俩出来啊？望诗曲千年，巍舞云林。东岭碣石幽一片，萧瑟秋风仅有时。还了人间，还了人间。 在这里，让我们一起寄予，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敢于有梦，敢于追梦，勤于圆梦，在中国梦的旗帜下，我们将共同创造人生的精彩，共同享有梦想成真的美好与幸福。亲爱的朋友们，在这里呢，要再一次的感谢您收看《艺术人生》年度特别节目《温暖2015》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